Hello，大家好。今天寒流来，新闻说只有12度，是真的蛮冷的。我是骏马，这个界面是七骑士，跟大家讲一下，因为这个游戏呢需要很长时间去玩。如果你没有很多时间玩的话，其实就是可以跟我一样，就是玩个过渡。然后今天快打旋风对决9点会上线台版的，所以可能就会先放弃这个游戏，然后斗球的弹屏也会放弃。刚才数了一下我的武器装备有26次，英雄有46次，宠物有11次。那今天就是记录一下，就是把这些抽完会得到什么角色。现在你们现在画面上看到这些都是我前2个礼拜玩的，所以到现在也有14天以上，有20天吗？我也不知道，我没有去记，就是真的是个过渡，就每天真的是上线，然后说哦地图满了啊，地图来了，然后就上去领一下。因为这个游戏你要么就开电脑，用模拟器卡空白键，或是设定按键去打普通地图。那方法呢？详细方法看一下其他的 YouTuber，就是贝瑞啊，他们。对，我觉得这些前辈真的是啊，会成功真的是有原因的啊，不然就是你就要用手机，像苹果有连点，那安卓手机还要另外下载，我觉得这很消耗手机的性能。我也不想要花那么多时间去玩，可是这游戏是真的语音蛮好的，然后画面蛮精致的。如果喜欢这样子的感觉，可以玩，而且有爱的话，可以去浪费手机的性能跟消耗电脑。OK，那我们就是先来抽，把这个游戏做一个 ending，这样。哦，今天真的很冷，大家比较有兴趣应该是看这个吧。而且他最近有那个100抽。就是12月8号之前有百抽活动，像我之前是用陆迪，可是陆迪过了，所以就变伊凡跟克雷尔。唉，我也不知道我要抽哪一个。其实你没有办法抽到140抽的话，基本上我的建议啦，像我上次就没有把陆迪抽到，那我建议是你倒不如就选它会留起来的这个，就特别召唤这样。因为这个不会消失，我只能这样讲。那其他的，像这个几率提升会消失，那传说加选择几率提升，会消失吗？其实我不太了解，因为我没有很认真想要去玩这个游戏。可是如果害怕的话，就是抽特别的就好。OK，那我没有什么特别想抽的，只是想要把这游戏做一个最后的抽奖结束，所以我们就把英雄46次给抽完吧。第一个是抽，它这个游戏的中奖几率很低，就是你要红卡的话。第二个十抽，那我比较好运是我第一个十抽就抽中红卡。哦，有狮子王诶。我第一个十抽是抽中，诶，你们刚好看到卡林是7天之后送的。我第一个十抽是这个吧？我没记错。对，冰冻效果，诶，昏迷，烙印，诶，不是，是冰的那一只。我们跳出去看一下。是这一只斯帕伊克好用，我只能说好用。虽然它的评价韩版给的是 B 而已，可是它真的好用，因为它是群体攻击，在对付很多关卡的时候，它可以做出最大轻快速度。因为它一招下去，一个斧头下去，就全部不是冰冻动不了，不然就是一招灭亡，因为它有暴击率的问题。对，是真的好用。然后练怪的话，我觉得也还可以，练等啊。可是我真的不想要用手机就卡在那边，就是
也不知道干嘛，因为手机可以拿来做很多其他事情，拍拍影片啊，然后跟厂商发发信啊，然后回 YouTube 讯息啊 ，YouTube 讯息啊，然后回回信啊，这样。其实这个游戏真的很难抽中。好啦，我终于把英雄抽完，那我们现在要抽装备，装备的话有26次。要红的装备应该也很难，依照这个游戏的尿性啊，对，它如果空间不足的话，像我就之前我会尝试着用手去按那个攻击键，然后去让它打怪，然后会掉装备，然后满了之后它会用邮件的方式寄给你，这样。所以这游戏好玩吗？我觉得。至少它是可以打普通的地图，然后会掉随机掉装备，这就跟 Online Game 很像。可是毕竟它没有像 Online Game 那么的灵活，我只能说对系统没有那么灵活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是最后的宠物了，宠物有11次，得得得得，啊，好像也没有什么好的。等一下看一下宠物都抽来，等一下就看一下我抽中的角色的一些内容。好啦，都抽完了，这游戏还蛮空虚的，因为抽完了。背包，哦，分解，普通的全部分解掉。全部领取。如果对这游戏有爱的话，其实可以试着充值之后呢，开电脑。这个游戏在韩国好像活了一两年，所以如果台湾想要玩的话，我觉得也是可以的。它可以让你有那种打宝的快乐。加5个，再加5个，好。我知道我现在很浪费，反正不玩了，没有什么好留恋的了。会之后会玩吗？我觉得之后可能会，可是目前它不是我唯一的首选，因为真的太花时间了。OK， 好，增加暴击几率，对，这只真的好用啊，我没有骗你，其实这一只可以一代三都没有问题，我觉得就是你卡在第一张地图。卡在第一章节，然后用这一只去一代四，其实真的很好用，真的好用。它攻击力够，毕竟它红卡，所以其实我第一次抽到它的时候，我就想说啊，只有 B， 可是发现哎，也没有到很难用。那卡林不用讲嘛，卡林七天送的当然好用啊，它的补量真的 OK。然后再这一只沙溢也很 OK， 沙溢它还会帮你增加你那个。大绝招的 CD 时间，就是会让它快一点充满，然后可以让你再下一次用。梅丽莎跟这只都还蛮好，赛莲娜。可是问题是我就是选择梅丽莎，对，没有选赛莲娜。可是我的那个七天蓝卡，我是选梅丽那个赛莲娜。这一只还行，因为它的那个毒可以让很多。怪物、怪兽，就是敌人他的无视防御力，所以很多时候就是这一只一招下去之后，然后再由他去补尾刀，然后那个毒是持续伤害，就是无缘故对方都会死光光。好，就这样，其实大概就这样啊。其他我觉得好用的还有谁就没有了，真的，这只好用，这只好用，这只好用，这三只真的要练。好，如果你想玩的话。斯帕伊克、卡林跟
沙一，然后再配个两只，一二三四啊，没有，再配一只，一二三四，对，再配一只，看你要。很多人推荐是蓝色的昂立，或是你像我一样，就是全部都是一补，三补一攻击，像这样，先秀给你们看。诶，在哪里？在哪里？这个，像我就是一攻击，然后三个补，好用。因为目前我的竞技场还没有输过，所以这个游戏补是很重要。那这游戏补是也很多，对啊。啊，虽然没有什么到不舍，可是要跟一个游戏说拜拜，好像分手的感觉。好啦，那今天寒流来，大家上班之前要注意，多穿一点哦。爱你们了，嘛嘛嘛嘛。